保养好了，我们再来欣赏一下这只神兽。一样的，台湾萧南跟乌木天雕一体成型，腐烂剩下的神兽哈，孔雀尾巴带彩。神兽眼睛45度看的主人，然后它有一支角啊，目睭伊的片头，仰头45度，一体成型啊，一条根。保养啊，没有烤漆都要保养，很伤脑筋，久久要保养一次。啊，你看它的石头挤压的，一体成型啊，一条根嘛，你看它这边还有眼睛，老天爷很厉害，你看这边还有眼睛。耳朵在这里，你看，它的头、眼睛、耳朵，那这一边就是这个眼睛，厉害哈，老天爷！看它屁股，小南京暖村的病悬，居然徛到病悬，来，安尼有水无？带孔雀尾哈，啊，他的眼睛还有眉线，你看，孔雀尾啊，完整，老天爷雕的很完整。好，换下一件。